170家机构涌入。蓝思科技的电话会议透露了两大机遇，炒股就看权威、专业、及时、全面，祝您挖掘潜力主题机会。在正式上班之前，资本市场已经忙起来了。2月6日，约170家机构，共214名投资者涌入消费电子龙头的电话会议。就在年前，蓝思科技交出了一份预计2021年净利同比下滑超50%的成绩单。调研纪要显示，蓝思科技本次电话会议阵容强大，投资者这边有170家机构参与调研，国内主流机构悉数到场，其中包括南方基金、华夏基金、兴泉基金等头部基金公司，以及淡水泉投资、正兴谷资本、未来德等知名投资机构。蓝思科技这边，蓝思科技董事长兼总经理周群飞、副董事长郑俊荣、副总经理兼财务总监刘曙光等7位高层出席，这与蓝思科技此前发布的2021年业绩预告不无关系。1月18日晚间，蓝思科技发布2021年度业绩预告称，报告期内，公司营业收入较上年同期实现稳定增长，归属于上市公司股东的净利润预计为20.1亿元至24亿元，比上年同期下降59%至51%。在2月6日的电话会议中，蓝思科技相关负责人表示，公司2021年全年的营收是有稳定增长的，但扣非经常性损益前后的净利润同比有较大幅度的下降，受国内外疫情、供应链缺芯、偶发用电受限、人力成本上升、研发费用增加等因素综合影响。尽管短期内对公司业绩造成了一定波动，但公司的财务状况和基本面仍然是良好的，资金储备比较充足，负债率属于行业内较低水平，长短期负债结构也比较合理，现金流健康。蓝思科技还表示，针对2021年外部不利的因素和自身做得不足的部分，公司内部做客观认真的分析，已经采取了一系列改进措施，争取在2022年有比较好的表现。在业绩预告中，蓝思科技罗列了业绩波动的7大原因。蓝思科技认为，限电对部分园区的生产经营造成了一些影响，相应对既定的生产交付节奏造成影响，产生了员工流失、良率波动、成本上升，综合起来是对公司利润产生影响的因素之一。蓝思科技表示，今年会采取措施尽力避免这些影响，会和政府、供电公司做好前置沟通，尽力避免出现停电。蓝思科技还表示，新冠疫情的持续导致运营成本进一步增加，一方面，疫情和全球双碳政策导致工业品原材料供应短缺，价格大幅上涨，使得公司采购成本上升，对盈利造成负面影响。另一方面，新冠疫情导致芯片、半导体供需矛盾逐渐加剧，使得公司部分客户出货不及预期。蓝思科技称，受疫情影响，下半年以越南园区为典型的境外业务持续受到影响，物流受阻、供应链疫情防控等因素影响了订单的生产和交付。此外，研发费用大幅增加也对经营业绩有一定影响。蓝思科技在业绩预告中表示，下游客户对新领域、新技术、新产品的研发需求旺盛，公司与手表、 VR、 AR 等智能穿戴类新产品、中控屏、壁柱、新型汽车玻璃等汽车类新产品、智能手机中框等各类金属合金产品相关的研发项目研发支出大幅增加，对短期内经营业绩造成了一定影响。遭遇阵痛之后，如何展望2022年？蓝思科技表示，放眼2022年，基于年内疫情趋于缓和以及供应链瓶颈改善预期，抓住终端市场需求复苏的有利时机，深入挖掘消费电子、新能源汽车、光伏新能源三大赛道新机遇，增加新的战略合作客户，扩大市场份额，推动已开发的各类新产品、新技术转向量产，优化公司产品结构、园区整合，争取大幅提高智能终端整机组装业务量。蓝思科技对新能源汽车业务、智能穿戴业务两大板块尤为看好。此前，蓝思科技在加码了新能源汽车业务投资。蓝思科技2021年12月通过互动易回答提问时表示，为快速响应服务下游客户需求，加快新技术、新产品的应用，公司与上海临港芯片区合作，拟在此布局汽车外观玻璃、智能座舱、车载内饰件、充电桩、智能终端和消费电子组装等业务。在最新调研中，蓝思科技表示，公司对新能源汽车业务增长有信心，力争2022年实现较高增长。目前主要产品有中控组装整件、壁柱、仪表盘、充电桩等，同时还会开拓其他的部件。在黄花园区的车载木头项目，今年会建设完成，春节期间都在紧张地进行大玻璃设备的调试。上海临港的汽车项目也会积极推进，内部正在做布局的规划，同时公司还会对全球范围布局进行规划。关于智能穿戴业务，蓝思科技表示，公司持续参与各个客户的智能手表、
LSSV 二项目。2022年客户智能穿戴产品的销量预计将有较大幅度的增长。公司主要产品有陶瓷、蓝宝石、玻璃结构件和光学件、金属、塑胶等材料结构件。在 AR 业务方面，玻璃镜片的难度和挑战非常大，价值也更高，在智能手表方面的需求会有所增长，公司需要提前布局扩大产能，力争2022年智能穿戴业务量比2021年实现较高增长。